Leo 聊四季，天天读个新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， 今天要来看《愤怒黑森林四团战》哦。那很久没有看到团战互打了，那先来介绍一下黄色。黄色是我们知名选手 Viper， 是选择了哥德人哦。哥德人的话，在黑森林的优势哦，比较明显的话就是吃野族哦，会有比较多的这个数量关系哦，所以他的黑森林的肉量是非常多的。因为黑森林的这个中间道路到处都有这个野猪可以吃哦，所以可以尽可能的去找野猪来克一下。那 Viper 这边外架是没有开局打算拉村民去围外面的哦，反而是只让自己的狮头去阻止，结果被对方的一只狮头跟村民反杀了回去。黑森林开局哦，外架是比较忙一点的。那我这边看到上方是拉了三村，好，两边都是三村，可能会来互打下。那骆驼狮头在这个局面来说会稍微弱势一点，因为它只有二攻而已，但血量来说是比较多的。那为什么要拉这么多村民到前面去盖房子或是围墙？最主要原因是因为你前面拉多一点的话，就可以盖到比较好的位置，让自己的防守成本降低很多。那如果你不围的话，你就会像 Viper 这样子哦，你的防守成本就会变比较大一点。如果待会敌人进攻的话，那你待会就要这样子围，越围越大，你就会围得比较痛苦，甚至有点难守得下。就是有点看个人啊。你当然拉比较多村去外面围家的话，你的经济自然就会不好。那如果你可以像 Viper 一样直接不围，然后让自己经济好一点，当然就要这就蛮考验自己的防守能力了。好，那看到波西米亚这边直接扫了一村，然后现在内外家的狮头都在做互打，这里有四只马在跑来跑去，但是红色的村民快被砍光，哇！这边橘色村民是五村，所以拿到了优势，哇！然后直接围了一个超奇怪的地方，直接围他谷子区。红色见状拉了更多村民过来，好，这边打算要先把野猪给拉回家。避免野猪被对方给拉走。OK， 那红色这个反应也算是 OK 的，至少没有让自己的野猪被橘色给拉走。如果被拉走这头猪的话，那就真的血亏了。好，那目前来说还是波西米亚红色这里经济稍微落后了一点，毕竟少了一村。哇，又少一村，减二。FFS 什么意思？点点点，对我无眼人是不是？你怎么这么惨？好，目前看到绿色已经把这个前面给围好，这边是拉两村。那我们这边看到外加的橘色是没有在管下面的，反而是很专心在打上面这个地区。那这就是黑森林的外加前期会比较忙的地方。当 Viper 总是一语常人。就是常做一些奇怪的事情，例如你看把这个野狼围住，怎么围的？要我去这样围野狼，我还真的做不太到了。神乎奇迹的操作。好，看到 Viper 这边上面是稍微围了一下，但下面这里没有打算要围。好，那我们继续来看一下两边的文明介绍。那这橘色就直接吃他家的路了。好，那接下来看一下这个达洛皮图。达洛皮图的话，在黑森林来说，最主要还是要出相攻哦，不管是内外架出相攻都有一定的威慑力在，所以没什么好说的啊。那紫色呢？紫色是越南人哦，越南人在黑森林的优势哦，是有这个纸币技术，只要有伐木工就可以产生黄金哦。虽然这个效果在团战来说没有什么太大意义，毕竟你打团战通常会跑贸易嘛，但其实这个效果也是不容忽视的，因为有时候你先点下经济会更好一些哦。其实不无小补啊，该点的时候还是要点。那越南人的话，团战还有这个帝王战矛可以供队友使用，但通常在打团战的时候不会出到战矛兵这个单位哦。通常出到战矛兵的话，通常就已经快要输掉了。所以帝王战矛给的加成哦，其实没有那么重要啊，反而是可能会出些藤甲工兵啊，或者是自己的大象哦，出去做一个坦克跟输出，会比较常见一点。
接下来看一下橘色，橘色是驱逐罗人。驱逐罗人在团战的表现哦，有点中规中矩哦，并不是非常亮眼。那主要还是出骆驼、比较常见一点哦，其他的单位就没有这么的好用了、在团战来说。当然也可以出一些闪避马、去骚扰对方敌家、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那接下来看一下波西米亚，波西米亚的话，团战的话有可以算是跟塞尔特一样，是团战之鬼的文明哦。就这两个工程器文明哦，在团战来说的表现都是非常亮眼，甚至是非常关键的存在。波西米亚的话则是榴弹炮，在团战来说非常亮眼，而且它后面的火枪加疾病哦，这个无敌组合，在团战来说也是不太好解的一个打法。来看一下绿色，绿色是马扎尔人。马扎尔人在团战的表现哦，算是中规中矩，不会太强，不会太弱，主要是有这个游侠可以使用，好，可以出游侠，然后再转一些马弓，都会做后期的一个考虑哦。那接下来看一下中国这里，那中国在团战的表现也算是不错的，而且有这个中国连弩，但他其实中国连弩到了后期，如果遇到大陆 P 图的这个情况下，可能影响力会没有那么重哦，遇到大象国之类的，所以。中国人这边可能不能只单一出中国联弩，可能稍搭配一些骑兵啊，或者是重装骑士之类的做一个搭配。只出中国联弩的话可能会出事哦，不然配个中头也不错啦。中国联弩配中头其实蛮强大的，这个团战组合。好，接下来看一下法兰克。那法兰克这边是还是要打游侠为主，这个192游侠，但是遇到 Viper 这边是打步兵战的关系。所以这个法兰克人哦，可能要转一些火枪啊，或者是直斧兵哦，去做一个应对哦，不然很容易被这个步兵战的哥德人哦，骑兵戳一戳，就把自己的游侠给戳掉了，反而没有办法成为队伍中的主力哦。好，那现在大家都已经升到封建时代，有人要来塔攻吗？我们先稍微加速一下下。好，码头这边稍微按了一艘运输船，这个难道是要运村民过去偷渡了？哇，这个偷渡，第一时间用自己的骆驼去攻击对方的骆马。哎呦，这个偷渡射箭场，好，那射箭场这边应该是会按工兵开始出来骚扰。封建开始搞波西米亚，波西米亚这边资源量来说还算 OK 哦，并不会说到完全没资源。但是他这边出工兵的话，后面这一些的鱼群哦，可能会被小工给骚扰到，没有办法正常出鱼群哦，去做采资源动作，或是下撒这个渔网。所以这里就要看一下到底要怎么打。好，那波西米亚这边直接变成阿伯模式哦，转出了一些工兵，去做个应对。好，那这边橘色会考虑哦，要不要停止进攻啊，然后出几只小工让他吓吓他就好。但这里没有停止要出哦，反而是运了更多的村民过来，但也没太多，才两只而已。那为什么我刚刚说要停的原因哦，就是会变成这样子哦。如果不停的话，遇到那家出骑士，你这边小工攻势基本上就废了一半。啊，结果两只村民也被抓掉，直接拉惨。所以这边如果看到进攻失败了，这边就要赶快围了。好，但是目前内家的马扎尔也没有纯开农，反而出了投石车开砸这边墙，结果直接被打爆了这边。哇，你看这边就是没有围到一个很好的防守点哦，被马扎尔这边直接拿到一个很好的破口点，直击城镇中心哦。这就是黑森林哦，打团战要特别注意的地方。好，那目前看到 Viper 下面哦，也是被入侵进来。你看这里没有第一时间去围，反而让对方有一个很好的突破口。只要一被突破之后，你的防守成本哦就会大幅增加。好，这也是世纪帝国里面比较考验玩家观念的跟这个判断的一个事情，是也有这个取舍的问题在了。好，那下方已经杀了进来，歌德这边是补下一栋城堡，经济上来说还算不错，现在目前有38村。
那一家则是有56村哦，两边村民数都是蛮多的。这边是转出了一些轻骑兵，想要来解一下工程器，但这边工程器数量有点多。那这里最好的解法，可能就可以出点各的卫队啊，或者是投石手去解，会更好一点。看要不要用这个轻骑兵哦，去抓一下后面的老头，先把老头抓掉，待会再转一些步兵上前硬打，就可以解掉这一坨。好，那如果是转工程器的话，就跟对方开秀也没什么太大问题。但比较意外的是哦，城堡居然是补在这个地方，而不是这个高地哦。可能 Viper 以为他对方有看到这边有采矿地哦，殊不知什么都没看到，或是盖下城堡之后地基就被看到。好，果然老头第一时间被落马给打倒，两只直接倒光。果然哥德这边转出了哥德卫队，开始转出步兵来解这些工程器了。那为什么你都要先解老头？最主要是因为老头会招降哥德卫队哦，只要被招降掉的话就很难受。那只要没有人可以处理哥德卫队的话，哥德卫队移动速度又快，要对工程器或是其他的枪兵哦都没什么太大问题。OK， 那看到上方马扎这边继续攻城，去者罗这边，去者罗这边前面骚扰虽然伤到了一点波西米亚经济，但其实没有伤的太多，反而是自己去者罗人的村民数有点落后了，让波西米亚村民有机会可以骚扰到去者罗人的村民。结果内家紫色越南人是没有想要来救外家的去者罗人，哇，去者罗人可能被放生咯。这样 Viper 他们就会少了一个队友，哎，结果这边 Viper 没有继续按哥的卫队了。这边还是要以经济为主轴，断村。好，还是有按一些哥的卫队，慢慢再按一些出来。好，一样，先去处理掉老头。哥的卫队要稍微退一下哦。OK， 这边第一时间用轻骑兵抓掉 ，Nice。好，这时候灰色跑过来了，灰色是中国，中国这边盖了一些房子，不确定是要来盖什么，应该是要来盖城堡吧，但是现在军力上有点输哦，因为各的卫队一过来的话，这个城堡会很难盖，除非他这边可以围死哦。好，赶快再围一下。哇，这边还是被盖了起来。啊，有一只哥的卫队在里面做输出，阻止一下这栋城堡的建立。好，这边砸了一发，再砸，这边村民要盖有点痛苦，选择撤退不盖了。OK， 低调这栋城堡。好，法兰克的骑士过来解，也没解掉这台偷车。好，回到上方战线了，上方战线靠啊。去者罗人直接被都跟头车加冲车。好，那这个情况内家的工作就是要赶快去建立哦，一扛二要 carry 了，不能出兵去帮忙太多。那这时候去者罗人就要跟他说他前压失败了，然后赶快跟内家讲说你要赶快弄或是来出兵帮我，二选一嘛。那这边紫色选择的方法是自己弄上去，帝王要来一扛二了。这边有少量骑士冲过来，紫色这个时候还没有点帝王，有点危险哦，被迫转了一些兵出来防守，不然自己家里会直接 GG 哦。好，去左罗人这边拉了几只村民跑到了更后方，想要在后方复国。好，这时候他喊出了给我100石头。哇，越南这边好像有点惨哦，村民的损失有点多。然后现在 Viper 这边也被压制住，现在完全劣势啊，这个状况。没到，哎，现在也没有被压制住了，现在就是把对方给打回去了。好，那这时候 Viper 已经点下帝王时代，还有手推车。上方这栋城堡能够盖起来的话就很好，有这个藤甲工兵哦，稍微可以来挡一下。哇，这边骑士做到了非常多的事情，砍了一些渔网，还有一些村民，村民数下降到了剩87村。
哇，越来越少，本来刚刚要破百村民了，现在村民越来越少。好，那 Viper 的那一家达鲁皮图出了一些相公来帮忙越南这边，这边缺德罗人并没有放弃，在外面稳稳的复国了。那波西米亚这边持续继续出工兵，想要继续前压对手，但看到这边相公出来，可能就要稍微断一下工兵咯，工兵就不能再继续出了，先赶快农上去地王会比较重要，不然这个相公以工兵来说是打不赢的，出越多意义不太大，这边赶快转经济一波会比较好。好，上方这边补了一些大学，还有修道院，应该也是要来准备点下帝王时代。是。OK， 这时候相公直接被运出船运到了对岸，本来差点要沉船，但还好扛住了这些工兵的伤害，大象直接走到了右边。好，马扎这边也是开始回田开农啊，就是本来出一些骑士前压嘛，那这边开始补了一些村民了，经济也没有太差。好，那下面这边目前 Viper 也没有什么大动作，补了一些军营，待会要来点井喷吧。哎，结果后面的中国直接出了大量中国联弩，精锐都已经升号8+4，攻击力来到最满啊，果然是搭配一个中投策略哦。中国联弩配中投是一个很好的组合，因为这样可以打战矛兵之外，打对方步兵啊，各的卫队有一定的帮助啊。攻城来说也可以打这个城镇中心，虽然遇到城堡的话会有点无力哦，但后面再转一些巨型投石机出来帮忙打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边相公直接到了后方，拆掉了一些渔船的渔网。OK， 这几只相公做到很多事情，你看这边。工兵出这么多，反而也打不赢相公，很麻烦。这边赶快按一些僧侣来挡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达鲁皮图帮队友拿回来家里的矿产地区，自己盖了一些城堡，开始来挖一下金矿。好，这时候 Viper 看到上方有大量的中国联弩走过来，但中国联弩要遇到相公哦，相公的话会有点难打。虽然相公打这个高远防单位哦，还算是能打，因为他每一只箭矢哦，虽然都只有打一滴，但数量箭矢一多哦，还是能击杀掉各的卫队哦，还有相公这个单位。这是一个很容易伤害易伤的工兵单位哦。好，但这边由于相公跟各的卫队数量太多，这里没有打算要回击对手，还是来先抓一下 Viper 的这边村民，抓掉村民其实还蛮多的哦。艾普尔这边村民下降至剩103村，相公继续追逐。好，波西米亚这边慢慢的把自己的家里也守住了，这边渔网看吧，要不要再补一些渔船出来哦，去把这个渔网的肉吃一吃哦，不然这里有11个渔网，还有6300肉，可以稍微考虑一下。但这样地图有点奇怪哦，没有这个生物在这个里面了。要挖到这个五殿才会发现里面有生物啊，这个地形生成的有点怪怪的。好，这时候马扎二人已经升到帝王时代，巨型投石机已经架了起来，准备攻城。这不是马扎尔，这个是达鲁皮图，不好意思。好，上方这边有中国联弩继续产生出来，弗兰克这边则是转出了一些火箱，确实第一时间可以克制到 Riper 这边进攻的时间点。那这边还是硬转了一些重装骑士，可能是想要来抓火炮或工程器，或是想要扛住达罗皮图的相公。好，上方这边大象直接被射爆，全部被中国联弩射在地上。这时候马扎尔已经升到了游侠，对付相公的话，用游侠来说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至少比马弓还要好。但我觉得如果是马扎尔的话，我会想要马弓配游侠。但以这个阶段来说，
贸易还没有跑起来的情况下，单一兵种会更好一点哦，直上游侠可能会更 OK 一些。那如果真的不行的话，再转一些战矛兵哦，也是一个不错的打法。毕竟马扎尔的工兵铠甲跟伤害哦都是满的，转战矛兵也没什么太大问题。好，这时候 Viper 准备要进攻法兰克这边，法兰克这边直接被大量步兵入侵进来，这边只有转出火枪，火枪数量也没有够多，这面部队完全没有单位可以扛得住，直接碰到骑兵就蒸发掉了，上方的火枪也没有再控，也没甩枪，直接损失掉了所有的单位。法兰克人这边直接一波倒地，这边大陆皮图的大象实在是太有杀伤力了，法兰克这边直接要来逃难，弃国逃村，对，有点像我们最近在打这个 EBCAI 哦，逃难的画面。好，但中国这边也没有闲着，开始入侵了 Viper 的家里，两边都在打一个双线操作。好，这时候火炮塔继续插了进来，哇！中国联盟这边吃得非常开心，这边还带了4台巨型投石机直接开拆，应该两轮就可以拆掉一栋城镇中心，搞定。OK， 后面有更多的大象走了出来。那目前法兰克家里完全没有抵抗之力，第一波这边军队被打倒之后就没有防守的效果在了，这边只能靠中国一扛了。那看到上面这边打入皮图配上越南的藤甲工兵，稍微做到了一点事情，但波西米亚这边还是用自己的强弩锁住了一些敌方的入侵哦。那马扎这边则是用自己的大量游侠去扛住达鲁皮图的相攻。好，这边中国联盟跟相攻两边直接对射，那对射结果的话，没意外应该是相攻会获胜哦，毕竟相攻这边还有 25% 的攻速加成，血量上也比中国联盟还要更多一点点哦，所以中国联盟应该是扛不太住相攻的伤害跟血量的。好，虽然马扎有派了几只肉拿过来当坦克，但似乎效果没有到非常好。好，白盒这边转出一些各的卫队过来帮忙继续输出，直接夹杀掉了这些中国联奴。下方也出了一台火炮，在后面偷拆火炮塔，这些火炮塔应该很快就要没有了。这边大量步兵今天的过来，哥德卫队65%的能力非常强大，但 Viper 这边也是村民数也是损失了非常多，只剩下65村而已了。好，右边的步兵继续往前拆除当中，中国这边可能会被一波打回去。好，直接先砸后方的大象，但相公打投石车伤也是很高哦。好，这边直接硬解，哇，两台投石车又没了。好，上方两边在僵持当中，就要看一下马扎这边能不能做出一番大事，但目前要扛住达洛皮图这边相攻好像就已经费他全力的样子了，就要看这边能不能突围哦，然后到后方砍这个达洛皮图的村民哦。不过能砍到一些的话，马扎这边可能会有机会可以逆转。好，中国这边直接退守到自家领地，下方这个地方有点危险，中国要是这边没有守住的话可能会爆炸哦。好，白白这边利用3台火炮进行拆除城门的动作，带回大量的相攻跟步兵也要从这个城门冲进去哦。家里有东西可以守吗？哎呦，这边已经先行搬家了吗？怎么村民没有很多的感觉，只有95村哦。好，马扎尔这边终于突围成功哦，流入一些马扎尔的自己的游侠进来，但里面抓到是屈德罗伦这边的村民，但屈德罗伦这边已经倒了，所以他目前抓他的村民也没什么太大的意义，要抓的话就是抓后面的。好，那看到这边直接推进进来，中国这边也是直接弃守，完全没有想要抵抗的意思啊，只差了几根火炮塔意思意思一下。这面的部分中国联弩再次尝试前压，但是 Viper 的步兵军队哦也是击杀掉了非常多的中国联弩，
后方相公没有第一时间往上集结，而且被火炮塔砸掉了非常多的伤害。火炮塔还是做到非常多的事情。下方大量的农田已经被 Viper 的步兵大军给踩了过去，后方中国连弩来回救还来得及吗？好，这边又看到非常多落马，加上游侠继续想要突围正面这个位置。大皮鲁这时候意识到还是要守下上面，这时候越南的藤甲弓箭手还有骑兵也是返回下方战线左回首，这边稍微回撤一下。因为后方的波西庙也转出榴弹炮，榴弹炮遇到的话，自己的藤甲弓箭手也不太好打，所以这边要全力防守这个位置。这边的话，只要再撑一下下 ，Viper 这边再打到马扎那边哦，可能对手就会打 GG 了。中国这边村民数已经下降，只剩下60村左右而已。这边硬铲了一些中国连队出来想要挡，但贸易线现在已经被断了，很多的贸易车队已经被这边相公给控制住。这边可能会有断机的可能性，大量马扎亚的落马跟游侠再次尝试想要突围，这里有非常多的单位的尸体。上方终于波西米亚榴弹炮打出了主动权，榴弹炮的威慑力开始展现出来。好，下方这边一样继续扛，但是上方的中国连弩已经扛不住了，大象相公准备过来要来冲刺正面了。好，这时候驱逐罗伦终于出关复国了，复国成功第一件事情果然是打骆驼，因为对方都是游侠跟肉马。那我们刚刚开头有讲驱逐罗伦在后期哦，打骆驼是比较常见的，让他其他东西哦会显得比较弱一点，没有什么太大特色。好，这边直接用大量的重装骆驼上前硬扛，哇靠，打这个游侠跟肉马伤害实在太高了，马扎尔的马完全扛不住驱逐罗伦的骆驼，全部硬生生被骆驼给吃光了，这一波完全溃不成军。后方大量的哥德步兵加上火炮也是要入侵到马扎尔的屁股，但中国联军这边想要尝试阻挡，但大象这边也是正面应战，哇靠，这个是箭矢数量有够多。大爆射，好猛啊！不只是中国连弩。好，上方波西米亚终于顺利入侵到了驱逐人家里。那这个地方驱逐罗人就要转一些闪避马来打，才有可能挡得住。但波西米亚这边是用无敌阵型哦，转了一些骑兵出来。就算闪避马出来的话，也没有办法第一时间可以挡下。这时候对手全部打出了追击。哇，结束的有点突然，但也不算突然啊，毕竟法兰克这边节节败退，中国这边也是直接一发倒，完全没有抵抗啊。如果中国这边可以再稍微抵抗个五分钟十分钟，让上面有机会可以推进进去的话，可能结果就会不太一样咯。好啦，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，那如果喜欢这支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各位拜拜。